次见你，一双迷人的眼睛，在我脑海里，你的身影。就凭我的逆天颜值，无论什么发型，还不都是风度翩翩？我对别人的事没有兴趣。有我在，你就不会寂寞。不爱就对了。每一种茶都有自己的优点，我的爱情都是一期一会。你干嘛穿我的鞋啊？这是你的鞋啊，我说怎么穿起来有点紧呢？哥，我董山菜可不是好欺负的。只要你听话，我可以让你做我的女人。你说的这些话就跟你那个菠萝头一样可笑。道歉有用的话，要警察干嘛？当你想哭的时候，就倒立，这样眼泪就不会流出来了。为什么我爱的人不是你？只要你说没有，我就相信你。我好不容易抱住你，怎么可能放？跟我走就对了。哇，太美了，简直就跟明信片里面的一模一样。我真的真的不愿意就这样陷入爱。其实追一个女生没必要这么麻烦。对于山菜，我一直有比友情更多一份的情感。我喜欢你，如果你要逃的话，我一定会去追你。就算你逃到火星，我也会追到你。对你的迷恋，连我自己都觉得莫名其妙。喜欢的女人不告诉全世界，还等着别人来抢。我眼中看到的只有你一个人，因为你是我愿意用天上所有的流星来换你。